这还有一点儿。强点儿就是嗓子疼，是不是那个药吃不上？你能嗓子发炎？我给你做个艾灸。现在做艾灸啊？啊，给你开始。那等会儿。别烫着我。看着，在地上。哎呀！纯白呀不停，只为了与你相遇。我说爱的甜蜜。你我这么粗的，你别把我烤一烤吃了呀！啊，烤肉，你这个肉最适合就是瘦肉，太粗了。这个天吃烤肉多好，烫。想想就香。现在你就有这个穴位补阳气啊。我脖子上补阳气啊。刚刚没听说过。你烫多长时间？你乱动啊！你乱动我烫你我不管啊！当然说你看谁的人灸？哎，烫！哎，烫！脖子烫，你脚动什么？烫啊！疼！要，别烫着我！我害怕。干什么？哎呀，这烫着我就起泡。这多长时间？一会儿烫就是这个。你起来点，压死我了！灸好了，压坏了。压床上的气儿。娜娜，你怎么不闹着？你烦我啊！倒是闹呀，你不闹我不习惯。闹你也说不闹别打自己呀！别打自己。啊！别闹了，等我好了我再闹。大闹天宫。嘴角要想去，两颗心慢慢靠近，跟着爱的频率，心跳加速呼吸。无名指上闪烁幸福的约定，爱你永远未完待续。你是我一首歌，咱们要跟老师。所有寂寞都随你降落。我是你。竖起人心，只怕错过了你。Oh baby， 爱你这一生只爱你。闭上眼睛，听见爱的话语，用白色的蜡笔画一场婚礼。吃什么补什么？吃猪蹄儿补猪蹄儿。Oh baby， 爱你这一生只爱你。闭上眼睛，听见爱的话语，用白色的蜡笔画一场婚礼，度过每个四季，永不分离。Oh baby， 愿意我什么都愿意，抱紧我，别错过爱的花期。你手心